它的 key feature 我刚好提到说，我们是希望用2D 的 object 去做3D 的旋转哦。像你现在看到的手机，我举 iPhone 好了 ，iPhone 上面的 icon， 你觉得它是3D 吗？我觉得它是用2D 去贴图，用2D 去做旋转。好，你按那个 icon， 它可能会翻页，还有像它的 album， 如果你玩过，它是先这样一个长方形立体矩形的 transition， 它也是用不同的2D object， 但是它用到 scale 的部分，那你觉得它看起来是立体的，但这对 UI 设计来讲就足够了。所以我们在上面最重要的，像基本的 image support， 我们都会 support， 像 JPEG、SVG 这些很基本的 image， 我们都会 support 它。然后刚好提到说我们会做 animation， 我们会做可能字体要放大，那字体放大就会出现 anti-aliasing， 就会产生锯齿状，所以我们用了另外一个用 Pango 去做一些 anti-aliasing 的效果。你在字体放大的时候，你的边缘就不会出现比较难看的一些 side effect。然后在 animation 的部分呢，就是很多怎么讲，可以做到 fade， 就像你在简单来讲，我举个例子，只要在你用过 PowerPoint， 虽然大家都是 Linux， 可能不太喜欢 Microsoft， 但你看 PowerPoint 那个 fade in、fade out、transparency， 我们上面都可以做得到。我们现在目前还没有遇到说很 critical 部分做 animation 没办法做克服的。那如果你们觉得有问题，我欢迎你们在上面 mailing list 去开发你的 idea， 我觉得我们可以做 collaboration。那我刚好提到说可以用 C 或用 Python 去写，那我们也提供用 JSON script。如果说你们想做一个即时的 demo， 我们用 script 方式也可以去做一些第一步的运作跟第一步的执行，可以减少一些 complexity。如果说你一直要用 compiler 去 compile 的时候，那当然在 web rendering 的时候，我们支援了 WebKit。那目前呢，我们是跟 Mozilla 做一个 integration。然后在 UI 的时候，如果说你要做一些特殊效果，特殊效果像什么？两个 object 碰在一起产生的火花。例如说，我今天想做一个简单的游戏是撞球哈，我撞球不是有撞到墙壁，然后再反弹，有入射角跟反射角，那我们就用 Box2D 当成我们的一个 physics engine 去做解决所有物理上面的一些应用。最后呢，我们有一个 Media Playback， 我们目前在 GStreamer 跟 Helix， 就是 Real Player 上面有做一些 engagement， 就是说我们在这个 UI 里面，你可以去 playback 一个 video 或者一个 music， 那你也是可以去 manipulate。我刚好提到说，我们可以去操纵2D 上面的 object， 你把 video play 出来，其实已经变成2D 了，你是不是可以把它做旋转？你可以把它塞effect放在旁边去。不见得以前放旁边去，一定可能还是 maintain 原来的 aspect ratio。那我们现在可以用不同的方式，甚至做到 transparency 都可以做得到。再来呢，就是我们上面有提供 toolkit， 叫 Clutter Toolkit。如果说你现在在 Mobilink 的 project 网页里面，我们有一个新的 project 叫做 Netbook Toolkit。这 Toolkit 的意思是什么呢？我刚好提到说，我们 Clutter 上面有包了几个 API， 根据 OpenGL， 那就很基本的。那如果说我上面已经开发了某些效果，我是用 Clutter 的 API 再去 High Level 一层 API， 我们又做了一个 combination 的效果，我们称为这层叫 Clutter 的 Toolkit。那这 Toolkit 也是在开发中，也是大家可以先下载去用用看，可以去了解一下施作的原理。那我们现在会有计划是做一个 standard 的 widget，
哦，因为 Clutter 跟 GTK 还有 Qt 的 implementation 不太一样哦。Qt 跟 GTK 是基本上在做 application， 我们 Clutter 基本上的 focus 是做 UI， 所以我们并没有像 GTK 或 Qt 有那么多的 widget， 这是我们目前没办法做到的。那 programming model 有3个。3个，第一个就比较简单，就是所谓的 native Clutter， 全部都用 Clutter 开发的。第二个呢，如果说我在 GTK 的 application 里面，我要有个 Clutter effect， 可以做得到吗？目前是可以哦。那我现在反过来问，如果说有个 Clutter UI 里面有 GTK 的 application， 大家听得懂我的 statement 吗？可不可以做得到？现在还不行，但我们正在努力中。我们发现有些是在 GTK 里面可以克服的，这是 doable。我们相信在不久的未来就会发生了。最后就 GTK 在 Qt 里面我们可以 embed cluster。时光飞逝，我剩5分钟了。好，那我这边大概都讲过，直接让你们看一些。screenshot， 这是我们在 GTK 上面开发的一些 application， 里面呢这些小的 block 都是用 Clutter 去做制作的。那我提供 link， 如果说你们想要试做或者去了解一下 source code 怎么开发的，这边有 link 可以去下载。在 Qt 的部分，这是一个 Qt application， 我们有一个 Clutter object， 这只手呢不是一般的手。这是我们 Clutter 属于一个公司叫做 OpenHand， 这是他们的 logo。你可能会常常看到这个 logo。那我们当然也有 support 很多 cross platform 的 support， 就是我们不只在 Linux， 也可以在 Windows 上面的平台，还有 Mac OS 做相互的 porting， 上面可以做到不只在 Linux 的平台上面。那你们可能问我 WeMobile 有没有？没有。现在 WeMobile 上面是没有的。那我剩下5分钟，我跟大家 demo 一下我们做出来目前的成果。